而且你知道，刘轩，你知道曹丽现在 YouTube 开台啊？嗯，有快1000个人看，真假？所以我觉得就是 YouTube 的那个受众非常广，人流也多，好像是就不会限缩在那个小圈圈里面。吴奇真的是真的小圈圈，这是一个游戏的小圈圈，没办法。关系有好处，错过的部分可以拉回去。欸，有人说 YT 的聊天室很难用。如果他是想要搞怪的人，他就会觉得不好用啊。因为如果他被编的话，他的信箱好像也会被受影响。就如果他被检举的话，对啊，对啊。而且就是你当初 Google 用什么名字，你 YT 就显示什么名字啊？哦。